听歌吧。勃拉姆斯的小提琴与大提琴双协奏曲。看不出来还懂音乐。我不光知道这曲子的曲名，我还知道这版是大提琴家米莎麦斯基与伯恩斯坦还有维也纳爱乐乐团以及克莱默一起合作的。米莎麦斯基传奇音乐家，我特别的喜欢他。他生逢战时经历动荡坎坷，即便是这样他从来没有放弃音乐的梦想。他是我最喜欢的大提琴家之一，所以每当我遇到困难跟挑战的时候，我总会想到他。我要学习他的精神，面对人生的挑战跟挫折。懂得还真不少。当然了，我可是音乐系大三的学生，好不好？虽然平时可能有点看不出来啊。